没想到上一期视频上了热门，里面大家讨论的非常的激烈。我看了看评论，大部分都是被我激励到说要自律起来的，还有人问我怎么挣钱的，有人说要当我对象的，有人问我是不是傍到大款的。最多的还是问我下茄子的汤底配方的。如果大家因为我的视频被激励到，这是我发视频的初衷，也是我最大的收获与荣幸。还有人问我是怎么挣到钱的。平时呢，我接这种私活挺多的，就算有时候没有收到尾款，光拿定金也有不错的收入。还有说要当我对象的，我喜欢胸大腰细屁股翘，还特别会扭，说话又好听的。符合条件的私信发给我看一下，我会考虑的。好面条的秘诀就是一定要用猪油。先加几大勺猪油在里面，然后下蒜末，下泡椒，哎呦我操，郫县豆瓣酱，加一大勺进去。好，重点来了啊！你要用多大的碗去装这个面，你就加这个碗的水掺到里面去。我和摄影师是2个人吃，所以加2碗这样子的水。加满了水后，现在这个汤底是什么味道，也就代表着你吃的面条会是什么味道。自己尝一下咸淡，我觉得有点淡，可以加一些盐。等我们的水烧开了，我们先下荤菜，后下素菜，最后下面条。这个是我买的鱿鱼，直接给它下去。就这么倒，把这些菜烫熟了过后，全部都给它捞起来。最后一步，我们下面条。面条下去了过后，我们再放一点13香。面条煮好了，关小火，直接把小葱下去烫熟。来吧 ，Jockey， 这样可以下鞋底的面条汤底就做好啦。问我是不是傍到大款的，说我卖的，这不就是通过卖弄我的肌肉傍到了我这些粉丝们的喜爱了吗？这些支持和关注就是我最大的财富，何止是大款，简直就是一笔巨款。